时间就城市的尽头，送别你的人都远去了，那棵树还在独自唱它未完的歌。想起你写84年在我家中记忆投影在墙上，荧幕上留下你的笑容。今天我从多伦多一个悼念你的纪念会回来，外边阳光夹着细碎飘雪。那天我泳罢回岸，你还说有兴趣我们来共写东方的石。如今你如风景圈圈远去，我没有完成你浮世巴哈的封面，成了夏日浮游零碎音符的散章。你还在续写那1500千兆未完的小说吗？我们读着你中横交错的诗，最后你的剑已经熟练得什么都可以随手拈来。在垂直盘菜，从一堆肉中翻出一片萝卜。你说的城市如今又添加更多乱码了。在我家后窗，不时看见种树枝丫交错在文字语言对话，又许如你写二人寿司，山间树群随风共舞，你写莲叶连连。懊悔当年没有与你共行法国南部，看你重写《诗经》，又想你脚踏的转轮为何不可以缓慢下来，路也倾斜也多碎石。三余集后记你提到我送的三块石头，我说你挑选一张我新近的照片吧，你却独有钟情于这跃入远古星河的姿势。多谢你写我们互相见证彼此生命的重要时刻。The Sixty Day Week， 我读到你花鸟自意新写，一枚粉红色荧光的蔬果在博物馆入口处招手。我看见树的身躯不断没入星际辽阔的荧光屏，想起你看着我手中一西渐的飞行物体，笑说正适合你要新版西游的语言。